这款万年历闹钟有带温度显示和湿度显示，然后有时间功能，有声控背光，万年历，然后有闹钟功能，天气预报就是天气预报显示。看一下 USB 线和电池两用的，用 USB 线的时候屏幕会常亮，用电池的时候屏幕不会常亮。彩盒包装。